很高兴我们再一次的来到上帝的面前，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真神，我们一起来祷告。爱我们的父神，我们谢谢你，主你垂听我们的祷告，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用祷告的心来到你的面前。主啊，真的是感谢你，因为你是我们最好的朋友，你让我们在我们的生命历程当中。一起不断的经历到上帝的爱，主，我们感谢你，再次来到你面前，我们敞开我们自己，求主来帮助我们，在等一下的分享当中，继续进入到上帝真实的爱。主，我们感谢赞美你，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好，弟兄姐妹平安，平安，还好吗？这个礼拜，不管是我们有在林口。不管是在林口以外的地方，我相信我们都有一颗敬拜上帝的心。我们非常的欢迎每个弟兄姐妹在每一个主日来到礼拜堂，我们一起来敬拜上帝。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经文，我们再看一下。我今天用共鸣这一个讲到的题目。马太福音第11章16节到19节，来，我们再一起来念一次。来，预备，来。我有一次这时代好像常坐在街市上，高呼喊说：“我向你们吹笛，你们要跳；我向你们来，你们谁就在。别人来了，也不吃也不喝，人就说他是谁会不法的；人子来了，也是戒酒，人说他是贪食好酒的人。”虽然这些但是为主以智慧为食。好，愿主来赐福我们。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刚才我们的经文里面有谈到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 keyword， 朋友。好，怎么不是忽然讲朋友？朋友是什么？有没有人可以跟牧师回应一下？朋友是什么？朋友是什么？朋友很多种，酒肉朋友、谈心的朋友，你比较喜欢哪一种朋友？这样谈心的，当然，我比较喜欢酒肉朋友变成谈心朋友。就我们跟他传福音嘛，对不对？本来酒肉朋友，后来变成，所以每一个酒肉朋友，我们都要跟他传福音，后来就会变成知心的朋友。希望是这样理论上这样是很棒的，但是有时候一酒肉下去就怎么样，就回不来我们也变成酒肉，对不对？求上帝来帮助我们。好，朋友，好，人家说有一句话说，知己难求，知音难觅，知心怎么样？难有，对不对？是这样吗？我相信我们都有一些比较知心的朋友然后也有一些所谓酒肉的朋友我相信这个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道理非常简单的道理。好，有一出连续剧那个是我很久以前看过，应该有超过10年，叫做《Friend》。那个叫做那个导演是蔡岳群，是不是？他导的好像那时候在台视还是哪一视忘记了播他讲6个朋友的故事这6个朋友他们从小然后一直长大到最后大家都各自成家了这样就从6个朋友他们的一些分离或者是这个生离死别很好的6个朋友那我就在想，看完这个故事之后，我就有一个很大的感受我就想说，真的，我们的一生真的是需要一些真的是很默契的朋友这些默契的朋友经常就会在我们的生命历程当中喜怒哀乐，我们都可以跟他分享。当然，我们有这样的一个信仰，我们知道谁是我们最好的朋友？耶稣的弟兄今天回到我们当中好棒他马上他就说什么？耶稣是我们最好的朋友。我相信这个是从我们进入到教会里面，我们弟兄姐妹彼此的分享，我们就可以知道一点，耶稣是我们最好的朋友。好，朋友英文叫做 friend，OK，friend。好，朋友古典的英文的含义，朋友其实叫做翻译过来叫亲爱的亲爱的。在第6世纪的时候，这个有典故的在第6世纪的时候，有一种人叫做高卢人，我不知道有没有听过高卢人。他被查理曼大帝征服之后，这个高卢人开始有了新的名字，叫做 France，F-R-A-N-C，
Frank 法兰克啦，哦 Frank 哦，那 Frank 其实如果用古典的英文来翻的话，它是从 FRE 自由，哦，从自由的含义来的，哦，因为查理曼大帝看高卢人看成把它当作是朋友 friend， 哦，这样来看，所以高卢人比这个斯拉夫人要幸运多了，斯拉夫 SLAVIC 哦，斯拉夫。哦，那斯拉夫它在这个斯拉夫的语言里面，其实它是一种荣耀，它的意思叫做荣耀。但是他们被征服后的斯拉夫人被抓去当成奴隶，所以英文字母的 slave 奴隶就是因为这样来。哦，大概这个典故了。好，今天我们所看的经文，耶稣告诉我们的一个事实：无论哪一个世代，共鸣者怎么样，很少。非常之少，哦，看我们刚才16节的地方，哦，17节的地方，哦，17节的地方怎么样？他写说，我们吹笛，人家不一定怎么样漂亮；我们举哀，人家不一定怎么样评估，为我们评估。好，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时代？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什么样的一个时代？其实很清楚知道，每一件事件发生的时候，像最近，我相信我们有那个捷运又出事了嘛，那可能我们比较少搭捷运，我知道，至少牧师比较少搭捷运。那我的感受，当然我知道看那个画面，我就觉得很恐怖，哦，就无缘无故在那边搭电梯下去，然后后面就来了一个人怎么样，就把你砍了一刀。这一次还好就没有那个生命的危险，但是像上一次的事件、郑捷的事件就，那每一次我们就开始在讨论很多问题，就开始在讨论，哎呀，这是什么？他的家庭因素，他什么？就开始分析，甚至还有另外一派的人他说，哎呀，这个就是还要维护某一些人的人权，其实。很多每一种的角度，我们来看不一样。所以今天我们看到了一个经文，耶稣这样说，那是当时那个时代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一直到现在我们这个时代有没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仍然是有。牧师真的很想再做一种实验，就是我把他自己装扮成那个流浪汉之类的，用的那个教会有那很会化妆的姐妹，改天说我跑去麻烦他帮我化妆一下，变成流浪。站在那个教会前面，或者是那个转角那边，我来试看看，看有谁会，然后就路倒在那边，应该会那个，例如说不是你太胖，没有那么胖的流浪，好，有啦，好，我就装看看嘛，我就看看有谁会，其实我们也都经历过那个路倒的也好，或者是那个。现在有什么歌什么节，对不对？开车突然有一个人冲出来了，我不知道那个叫什么形容啊，冲撞对吧？还是什么冲撞节？就突然飞出来，然后假装车祸的。好，如果真的牧师有一天倒在那个路上，然后化妆化得很像，然后你会去救吗？可能会，因为那个看到那是牧师啊，肚子那么大，可以那是牧师啊。可是真的，如果真的有这样的人倒在我们教会的门口，或者是在我们的环境，你真的会，就是有时候这个是很实际的一个问题。我们常常就是路过然后看，或者是说不要说人，我们说那个垃圾，垃圾在我们家的范围以外，不是里面我们一定会整理嘛，以外。好，不要说垃圾好了，我们说在其他的事件，社会上很多的新闻的事件，我们好像常常就是用一种旁观的态度，冷漠在看待这样的一个事情。所以有时候我们都会把我们的焦点放在自己的身上。那耶稣说，这样是一个冷漠的时代，在当时是一个冷漠的时代。我们知道。18、19节有讲到什么？施洗约翰是一个禁欲者，他怎么样？不吃不喝。结果人的反应，当时竟然说他是什么？一个人不吃
吃不喝，然后很安静在那边寻求真道。但是人竟然说他是什么？他是被鬼附了才这样。好，那耶稣来到世间，跟罪人一起吃饭，跟税吏的人一起吃饭，人们的反应竟然是什么？这个什么？贪酒，然后呢，好饮食。好，所以其实，在这样的一个世代，人的眼光焦点永远是在寻找别人的缺点。我们常常就是在寻找人的缺点，是不是？特别是我们在家庭生活也是，我们常常做长辈的哦，有一点泡了就会怎么样？就怎么样？杨老家，赶快去写作业。你看你这一次考试考那么烂，你看，哎呀，人家桌子又没有擦好，讲过了多少次了啊？我们用餐之后桌子要擦好，你怎么每次都没有擦好？你看你的牙齿，哎呀，怎么又蛀牙了？午餐不是刚眼药水有没有点了？几点了？睡到几点了？放暑假也不能睡那么晚了，睡到下午3点还得了？我们常常看到人的，甚至就是比我们小的，或者是我们比我们大的，我们可能都是在背后的，那个主管在哪之类的。然后，所以因为这样，我们产生了一种特别的情愫出来，冷淡就出来。我记得这些事件、社会事件发生的时候，极少数的人待在旁边陪伴。拯救、医治，极少数的人，甚至我们常看到电视上有很多画面，都是穿蓝色衣服，蓝色衣服怎么知道？像八仙这次晨报之后，马上现场就有人去了，现场就有，不是在医院，现场就有。当然我知道，救助协会1919其实也发动一些弟兄姐妹去关心，可是毕竟那个镜头没有拍到。虽然这是一个冷淡的时代，虽然这是一个我们每一个人都会常把某一些状况曲解的，我们可能从媒体，我们可能从报章杂志误导了一些状态，然而我们就变成了一个特别冷淡的时代。有没有办法共？所以第一个要跟弟兄姐妹分享的是，这个时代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时代？旁观者的时代。好，古代的希腊的哲学家亚里士多德，他把朋友分成3种不同的种类。他说，第一种种类是为了追求相互的快乐，一种朋友是这样。我不知道我们有没有这样的朋友，追求相互的快乐。然后第二种朋友就是彼此之间互相利用，我们有这样的朋友，或许有彼此互相利用。然后第3种就是为了对方的利益着想。你们比较喜欢哪一种朋友？当然啦，我们都一定会比较喜欢第3种，为了别人的利益着想那种朋友是最棒的嘛。我们有什么需要跟他讲，他就怎么样，他攻击我。好，我再说一次，第一种就是为了彼此互相追求、互相的快乐，有点酒肉的感觉。然后第2种就是彼此之间互相利用，可能是在某一种职场上互相利用，一种益处。然后第3种就是为着对方的益处来着想。好，当然真正的友情就是为了对方的益处着想。所以当年苏格拉底他到最后，其实他的命运真的是很悲惨。他到最后，被当时的法官认为说他有诱惑、引诱当时的青年来堕落，所以判他死刑。所以苏格拉底他是被判死刑的。那这个死刑非常恐怖，是什么样的死刑呢？不是吊刑，不是绞刑，不是枪毙，都不是。他是叫他吃毒药来自杀来死掉，他被判这种刑，苏格拉底被判这种刑，所以他在服毒药要死之前，他说一句话，他说每一个人都有爱他的、喜爱他的人，有的人喜爱他的事物，有的人喜爱马，有的人喜爱狗狗，有的人喜爱金银财宝，有的人喜爱荣誉，但对我来说，我最渴慕、最喜爱的就是我的朋友。苏格拉底在临死前这样讲这句话，真正能为我们的益处着想的朋友多不多？亲爱的弟兄姐妹，其实不多嘛，不多。你吹笛子，人家不一定会跳舞；你举哀，人家不一定会哭。我想这是我们现今社会的写照。
在圣经里面旧约里面有一对非常要好的朋友，大卫跟约拿单。我不知道我们有看过这样的故事，听过这样的故事没有？大卫跟约拿单，大卫跟约拿单他们的关系就非常像，可能比亲兄弟还要更好。有时候亲兄弟还会怎么样？对，好，亲兄弟还会明上算账哦。那但是他们的情谊就是这么好。大卫年轻的时候，处处受到约拿单的父亲扫罗陷害，所以约拿单一直帮助大卫，一直帮助大卫。那当约拿单跟扫罗战死沙场的时候，大卫为着约拿单痛哭流涕。后来大卫做王，也因约拿单的缘故，特别恩待约拿单的儿子。所以现在弟兄姐妹，坚固的这样的一个友情，其实是越来越少。我们可以从报章杂志看到许多，比如说兄弟姐妹为了要分财产，然后告到法院。有一个故事也是这样说，说一个妈妈，她有一天她前往美国投靠她的子女，结果呢，她的子女在国外的地方推来推去，推来推去说不要就轮着，后来她妈妈就轮着到每一个儿子女儿家去住，每一个大概都住了一阵子。可是这样轮也不是办法，后来有一次她就住到一个女儿家，刚住1个月，结果那个女婿跟女儿已经没有办法忍受她妈妈，就商量要怎么样将她妈妈赶走。后来他们想到一个方法，什么方法？就是她的丈夫假装他太太的菜煮得不好吃，就假装就嫌他饭，然后他很想要吵架、生气这样吵架，然后请母亲来评理。好，如果母亲说女儿的好话的时候，女婿就怎么样？生气，把妈妈赶出去。那如果母亲说女婿的好话的时候，女儿就假装生气，把他赶走了。他们就这样讲话。OK， 他们就开始吵架。对啊，两个人吵架的时候，请母亲说：“妈妈，你来看看这个菜煮的到底好不好吃？”母亲就这样吃了一口，哎呀，我刚来1个月，还吃不出好吃或不好吃，这样好，我再吃1个月。不错，很有智慧的妈妈。虽然很有智慧，可是这个内心真的是非常的煎熬、很痛苦的。竟然用这种方法要赶我走，如果我是那个妈妈，我一定。虽然这个故事很好笑，但是也是我们现在，我们住的这个环境里面，可能对我们的长辈也好，对我们的朋友，对我们每一件事物都是一样。有时候我们就是很讨厌这个人，非常的讨厌，千方百计想要把他赶走。所以在这个旁观的一个时代里面，美国就有一个诗人。他做了一首诗，那这一首诗非常特别，梦里的梦，这个特别了I dreamed in a dream， 梦里的梦。他有一首诗里面，他写得很好，他说我梦见在梦中，我看见一个无法攻破的城市，这样的一个城市就叫做朋友城。亲爱的弟兄姐妹，今天我们的教会就是在这样的一个旁观者的世代当中。我们要怎么做？以耶稣基督的信仰来建立一个有爱的朋友城，让人间更有温度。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在刚才台语的讲道的分享，我也分享到一个，我曾经做一个实验这样的一个实验就是我在文化3路的地方，文化3路离我们这边稍微有点小距离，对不对？我就随便找一个路人，就问他：对不起，我现在迷路了，我想要去那个林口基督长老教会，不知道怎么去的，然后就开始那边有一间教会，不知道是不是然后就报他一指那个方向，我就知道不对了嘛。哎呀，我们的教会可能还没有那么响亮的名声，这样是不是？可是我想我们的历史已经怎么样，在这边已经有几年的历史，58、57差不多了，快60年了。在60年的当中，其实我们的教会曾经一度是林口地区最高楼层，是不是？曾经是最高楼层，现在不是啦，现在隔壁就10几层。
对，附近也都好几次试着，大家都看得到那边有一间教会，而且我们是林口地区第一间成立的教会，是不是？应该是。我觉得这样问文化散落的地方没有办法，但是我后来我就试着另外一种方向，我反着再问，我说，请问一下，那个林口幼儿园在哪里？哦，我知道，就在那个林口幼儿园，知道我们教会有附设幼儿园吗？他说就在那个竹林路，跟那个林口路，跟中山路这边，他一讲这个位置，我就大概知道他应该知道幼儿园在哪这个位置。我说这样好，谢谢你。OK， 他知道我们林口幼儿园，你知道几年吗？32年，我们成立要30几年。好，一个60年的历史的教会，跟一个30年左右的幼儿园，人家会比较认识什么？认识幼儿园，因为幼儿园培育出蛮多的优秀的人才，说不定被问的，因为后来我们就没聊，说不定被问的那个说不定也是幼儿园毕业的，也不一定。现在的弟兄姐妹，我们教会要宣教，我们常常在讲教会存在的目的是什么？就是宣教。可是我们怎么样让人家知道？牧师继续还会隔一段时间，我就跑出去问看看，说不定这次我文化一路就好，是不是有真知道我们这个地方？牧师也很期盼说，有一天我们真的是有人会提起说，哎呀，我们林口这地方有一间教会，可能不知道是长老教，但有一间教，那间教在哪里？那个位置就大家知道是这里。哇，那里的人，那里的教友，我们都常常会不是主内的都会讲教友，对不对？那里的教友非常的良善，做得都很好，每一个人都非常积极，那个态度真的是棒。哇，我好仿佛就看到耶稣在他们这边呢，好像有耶稣这个神明在他们这边呢，他们每一个人都像天使一样。我看有人笑了，我看有人摇头，怎么会这样？期盼有人在吹笛子的时候，期盼有人在哀哭的时候，我们可以一起同欢乐，一起同哀哭。我有一个同学啊，有一个同学，他在南部牧会，我听说他那个更神奇的是，这也可以值得我们来学习啊，就是街坊有婚丧喜庆的时候，当然那个是一个乡镇，街坊有婚丧喜庆的时候，他就像人家选举那样穿背心，那选举都穿那个背心嘛，某某候选人他就穿背心，然后他们就把它绣得很像选举的那种样子，每个人都穿背心，但是他们就写某某基督长老教会，那个牧师的名字他就写在这里，比如说我的杨春牧师，然后他率领长职长职都穿背心，然后长职比如说洪修长老、林洪修长老谁然后旁边我不知道是写什么，忘记了，他们就去商家，刚好我们教会隔壁最近有丧事，就像这样，牧师就带领去，然后当然是先跟商家讲过之后，然后就一鞠躬，就像我们去致敬，然后就慰问，然后发赠那个慰问金，有丧事的，我们一起去，要有婚丧喜庆。当然，虽然那个是一个城镇的一个小镇上的一个教会，因为这样，所以他们开始，那牧师好特别，他们开始跟 Seven 发行那个 iCash。哇，好厉害！一间教会慢慢开始影响，然后他们把教会的围墙怎么样打掉，对吧？围墙打掉就种那个人行道的树，然后上面就写某某教会怎么样，那个维护的区域，就是教会前面就打掉了全部，然后就开始有人早上来教会门口跳舞，跳赞美操，就跳舞的啦，就做运动，然后开始牧师啊长子就常常的在那个广场，所以到最后他们竟然发行了那个 iCash 卡，iCash 卡可以跟当然我不知道我们教会是不是有这个机会发行那个 iCash 卡，但这当然是那个前提是那个牧师带领着所有的众教会的弟兄姐妹做街上的服务，比如扫地也好，像那个婚丧喜庆，就好像变成了
某一种程度的那叫什么？里长啊，之类的像这样之类的扮演这样的角色，慢慢的开始有人就开始传开了那间教会。我讲名字了你上网查也查得到他们发行了很多不一样的 T 恤什么的都有，对整个教会虽然我那个同学他已经到其他地方去牧会了，但是那间教会就因此在那边做很好的服务的社区的服务，每一个弟兄姐妹，每一个街坊邻里都知道，你一经过那个地方，林内教会，他发行的那个卡也很好，他叫林内卡好，真的是很乡土他那个卡叫做林内卡好，这是在骂人，他怎么会这样不过真的很亲和，真的是很棒。在那样的一个社区里面，人家有哀伤，有哀哭的，整个教会的长子、牧者、弟兄姐妹都有去帮助他们，去为他们祷告。虽然他们不知道，也不清楚这个是到底是怎么，但是他们用耶稣的爱温上事情，整个社区的营造。所以，因为这样，我们看到旁观者的一个时代是在我们的一个社区里面，我们看到的。但是，也因为有这一群弟兄姐妹这么热心的在经营整个社区总体的营造也好之类的，所以愿主来祝福我们，让我们林口教会的弟兄姐妹也能够有一天，现在还没有办法，我知道还没有办法，但是能够有一天，让人家也看到，经过的时候，知道说有这样的一间教会，也这样的一间教会提供什么样的社区的服务，这个责任我相信你我都可以一起来做。好，第二个弟兄姐妹，我们要一起分享的是，这是一个什么时代？冷淡的时代。这个时代，我们这个时代跟耶稣的那个时代有没有什么改变？其实灾难一直不断都继续有发生，对不对？从以前到现在，那个灾难大大小小的事件，人为的也好，天灾的也好，就一直不断的发生。所以在一直不断的发生的过程当中，耶稣那个时代的人跟我们现在这个时代的人有没有一样？其实没有什么大的改变。施洗约翰不吃不喝，我们会批评他神经病，对不对？被鬼附着了，附身了。然后耶稣又吃又喝，帮助这些贫苦的人，我们就数落他怎么样？骗吃的，还有一个骗价，骗吃的。所以我们其实都常常在观察别人的缺点，我们常常在数落别人的缺点，很少自己看到自己的问题。有一个人，他很会批评别人，所以有一天，那个牧师就跟他说：“某某人，我发现你实在有发现别人缺点的这个恩赐，那你这种恩赐可以用在自己的身上，你就更好，这个是恩赐不然我就少用这个恩赐。”这牧师很知道，这样讲的，好。所以现在人我们的生活的写照就是，我们就一直顾着我们自己就好了。常常举这个例子，我们坐电梯就好，常常坐电梯嘛，在同一栋大楼里面，10几年的这样，也不知道对方是牧师也许有这种状况，在那个同一条电梯里面也不知道他是做什么样的工作，他们家里有多少也许常常我们搬到一个地方，我们就拿着像学外国拿着蛋糕去，你好，这是我做的蛋糕，第一次搬来了，想跟你分享。好，谢谢。丢到门一关起来，垃圾桶在旁边一踩，有没有？这个学员小心他可能对我们家怎么样？你要注意一点对面这个人看起来也怪怪的，就开始怎么样？就开始批评。当然牧师讲比较极端，但是就是有这种事情发生，是不是？所以其实我们人跟人之间的那个距离、冷淡的程度是越来越大。所以牧师在这边呼吁，这个时代我们太需要信仰，我们太需要真诚的信仰。古
代埃及的人，他们拜很多的偶像。在当时，我看这个历史的书里面有提到，当时埃及有一个哲人，就像先知的呼喊那样的呼喊。他说，大家都在上供，都在拜拜，都在供桌上拜这些神明，但是却不知道神在哪里。大家都在拜，却不知道神在哪里。像我们现在这个时代，对不对？我们去庙里看，大家都这样一直拜。说不定我们的信仰态度也要稍微调整。可能我们在来到教会，可能也是这样，只是手势不太一样而已。人家是这样拜，我们是这样拜，我们是这样拜。那个真诚的心没有出来，求主来帮助我们。所以埃及历史久远，所以埃及的这些史学家为了讨好王室，就写很多很多陈腔滥调的东西，在他们的文献里面的记载，有很多奉承阿谀。其实这个跟我们这个时代其实也是一样。我们在这个时代，有的人为了我们要生存，要活下去，就必须怎么样出卖我们自己。我们这个时代更需要真诚。耶稣来到这个世界，目的是什么？我们清楚，我们也知道，就是要打开什么？我们的心房，让耶稣进到我们里面。打开心房容不容易？说容易，其实很容易；说不容易，其实你有时候人的一辈子要到快要结束生命的时候，他才会想到。所以耶稣来到这个世界，就是要打开我们人的心。英国有一个画家Woolman 他画了一幅图画，叫做《世界之光》。世界之光，知道现在谁是世界之光？谁是台湾之光？你我都是台湾之光啊，对不对？你我都是林口之光，对不对？我感觉好像都没那么多的信心。希望我们可以成为林口之光，希望我们可以成为台湾之光，希望我们可以成为世界之光。但是我们知道世界之光是谁？对，耶稣。他画这一幅图画很特别，那幅图画我相信我们80%的人都有看过，就是耶稣夜间的时候，晚上提着一个灯笼，然后在花园，然后呢，他敲着一扇门。那幅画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耶稣提一个灯笼，然后敲着一扇门。然后等待门里面的人回应，开门，等待。好，有一个朋友他看到这个画家画这一幅画，他就对他说：“哎呀，这个画真是太动人，太动人的一幅画。但是，亲爱的朋友啊，你忘了一件事情，什么事情？你忘了把门上面画一个什么门把？开门要怎么样？需要门把。大部分我们开门需要有门把，除非它是什么？”自动门他就开了当时没有自动门 ，OK， 他就画这样的一个传统的门。他说：“你忘了画门把这样没有逻辑啊，这个门这样没有把手，打不开门。”结果那个 human 他微笑的对他的朋友说：“我的朋友啊，我跟你讲一件事情，耶稣基督他敲的门是我们的心门。我们的心门需不需要手把？不需要手把，因为它是从哪边开的？从我们里面开的。那个手把是在哪里？在我们的心里面。所以那个门的手把是在背面，是我们的里面。我不知道听得懂吗？那个心门是在我们的里面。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已经在2000多年以前，甚至更远，从一开始创世之前。上帝就希望我们可以跟他成为一个共鸣的人。上帝所讲的每一件事情，在旧约的时代一直延续到新约的这个时代，到耶稣的这个时代。从旧约的时代是一个冷淡的时代，一直到新约的时代仍然是一个冷淡的时代，一直到耶稣复活，到我们这样的一个恩典的时代。我们这样的一个恩典的时代，若我们继续的还是成为一个旁观的人，我不知道这样对你我来说，来这边聚会有什么特别的益处？求主帮助我们，
我们能够在这个时代成为与耶稣同行的共鸣者、共鸣的人，我们来响应耶稣的呼吁，在这个冷淡的时代里面带来一点温暖的光，好不好？期盼我们都可以慢慢的，当然不是牧师强迫说你们马上今天开始全部我们去林口扫街，把所有的那个流浪汉收容到我们教会里面，然后我们攻击他什么的，不是这样，我们要有步骤，既然我们要向我们的社区传福音，除了需要帮助的人以外，我们还要提供不一样的心灵上、物质上、心灵上，求主来帮助我们。慢慢的有这样的一个共识，我知道仍然是会有冷淡的人站在旁边看，希望1个、2个、3个热血的一起来，慢慢的将这些人冷淡的慢慢的融化，也加入这个大团体。愿主赐福，也愿主帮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一起在祷告的过程当中，继续经历到上帝的爱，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是渺小的，透过祷告也知道上帝的需要，上帝的需要就是让我们来传福音，我们要了解上帝的心意。主啊，我们谢谢你，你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再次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谦卑的在你的面前，我们不敢隐藏自己。主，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有太多太多的软弱，我们需要透过祷告，我们也需要透过上帝你的带领。主啊，你引导我们，你激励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在我们祷告的过程当中。其实都非常需要真诚的朋友。有时候我们会成为那个不是共鸣的人，有时候我们自私，有时候我们只想到自己的事情。主啊，虽然这是人之常情，但是主，你让我们已经体会经历到你的爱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时候，我们就更需要有这样的祷告的心、共鸣的心。来帮助那些需要帮助、受伤的人，我们安慰他；需要医治的人，我们提供帮助。主啊，这不只是有物质上，我们在精神的层面，我们更需要这样来做。爱我们的父神，教会是一个祷告的团体，教会是一个服务的团体。教会是一个宣扬上帝爱的团体。若我们没有彼此的相爱，我们哪来的这些事？主啊，谢谢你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透过祷告彼此来扶持，透过祷告有所行动，透过祷告把这个温暖的光带给世界的人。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祷告。为我渺小，祷告，因为我知道我需要你了，你心意对我重要。走过的你都明白。
主，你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来经历到祷告神奇的力量。主啊，我们谢谢你，你让我们知道，我们在这个时代，在这个冷漠的时代，在这个冷淡的时代，需要上帝你的爱来温暖我们。主啊，我们知道没有任何的爱能够比上帝的爱更好的，没有任何的爱能够比上帝的爱可以更去帮助人。主啊，我们谢谢你，你让我们来经历到这样的一个爱。主，虽然在座的弟兄姐妹当中，我们仍然有许多的苦难，有许多的要把心里面的话跟我们的朋友们讲，但是我们知道，有时候我们还是没有办法完全的信任我们这位朋友。主啊，谢谢你，你就是我们最亲爱的朋友。主，你让我们可以完全的接近你，你让我们可以完全的敞开我们的心，能够来到你的面前。没有什么困难，主不能够完成的，没有什么痛苦的事情，主不能够安慰的。主啊，就请求你现在来安慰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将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的难处，我们都放在主的里面。主啊，我们也愿意成为那一个共鸣者，我们也愿意将我们知道的事情，将弟兄姐妹需要帮助帮忙的事物，我们都彼此的来分担，彼此的来带导，彼此的来激励。主啊，我们真的是献上我们的感谢，献上我们的带导，求主耶稣来帮助我们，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都能够亲身经历到这样的一个爱。这样的世代里面，我们看到在我们的社会当中有太多的人，太多的冷漠。主啊，我们虽然力量有限，但是我们愿意从现在开始来改变我们的态度，来调整我们的态度。主啊，求你就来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真的成为一个共鸣者。主，谢谢你的恩典。主也保守我们在座的每一个弟兄姐妹，将我们的灵命来仰望，交托在上帝的手中，让上帝亲自来带领我们的一生。主，我们感谢你的恩典，我们一起来接受这样的一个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同在，直到永永远远。奉耶稣名求，阿门。我们再将这一首诗歌再唱一次祷告。在唱的时候，我们继续的用祷告的心。因为我渺小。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我们请坐。